Hello， 大家好，今天刮这张黄金连线刮刮乐，每张售价新台币200元，头奖者就有200万元哦。有超过22万个以签约海以上的奖项，这次挑选为数是10号，号码是194537010，194537010，希望这张可以中大奖啦。来看一下玩法说明，刮开您的号码刮区，共有30个号码。如果您的号码出现在黄金号码中，且有任5个黄金号码连成直线、横线还是对角线，即为连线成功，可依照连线成功的就连几条中多少钱，就看这个表格啦，上面有刮模可以做记号，希望这张可以中大奖。好，马上来开刮，太久没中奖了，希望这张可以中奖啦。来来来，好，再大一点好了。 OK， 开刮开刮，先来刮，从这边开刮好了。好嘛，第一个老师点名20哦，不错哦，一开始就有出席20号，再来16，16有没有？16也有哎，不错哦，这样可以连线了，对不对？45有没有？45，哎，45也有哎，还不错哦。目前出席率还蛮高的，刮三中初三，刮三中三了，中了三个，出现了三个号码了，47，哎呦有嘞，也有四个号码了，也不错不错，目前出席率非常的高。再来55有没有？55没有，然后嘞11，11这里有哎。11，再来4129，来个两个，一次刮两个，4129没有啊，4129，41有没有？41应该是没有，所以目前还差还没有停牌的，4129，再来23没有，23这里有，哎，其实这张看起来有机会哦。已经刮到蛮多个号码了，来，再来，再来刮下去，再来刮这边好了。13又没有，13又没有，有33了，有12，没有13，再来，22跟51，51有，这里有51，来51，那22嘞，22有没有？22有哎，也不错哦。这张看起来有机会，已经刮到蛮多个了。现在只要3946，先求连一线。26有没有？26没有。46没有。46有哎，现在差听牌了。来个39吧，来个39，让我连成一线吧。46前面这个是吧？32。这里有3的，来，再来27有没有啊？27这里有哎，再33没有啊？33这里有，这张刮中蛮多个号码的，应该有机会吧？来，再50。50有没有？50没有。28没有。12这有，哎，停牌了。目前39跟25都可以中奖，3925。34这里也有哎。这也听牌了，40也可以中，对不对？应该是没错啦。40，哎，33好像还没出来，对不对？33没有，哦，33还没有，哦，33有嘞。所以这里已经看，所以这里已经有了。所以现在只要40、39还是25都可以啊，对不对？来，再44跟42，44跟42没有，44、42，哎，都没有哎，44、42。好像都没有，再确定一下，没有。再来，15有哎，又一个停牌了。现在在25，
来个二五好不好？二五，哇，二五就中两条了，来个二五，一九，你挂在紧张了，一九没有，再来，三五这里有，所以这样子已经这边已经挂完了，我这样上面的膜好黏哦，这边不要告诉我就这样差这一条呢，不会吧？真的都差一点点，这样子也没，就差一点点而已，不会吧？二一这里有。哎，不要这样子啦，让我中奖一下嘛，一八没有，一四，哎这里有，哎好故意哦，这样子不会吧？不要告诉我这个最后一个是三零啊，那刚好就是你全部都隔开中间这一条，不要告诉我，哎真的是哎，好过分哦，这一款好过分哦，真的是三零啊，所以嘞乌龟了啦，这中间这条没有，其他都有。哦，还有刮的，想说很紧张，想说有机会中，结果咧，这整条中间的这个除了焊界啦，刚好中间一条合格开啊，搞什么？来看一下乌龟代码在哪里，这个真的太过分了。这里有个 N 啊 ，NTK， 乌龟了啦，真的是。哦，还有刮的很紧张，想说会有机会中奖，就中间那一条没中，剩下都开出来了。好啦，就做总结，这样售价新台币200元的。黄金连线刮刮乐尾数10号，宣告杠估，做200块的公益，那谢谢大家观赏，再见喽，拜拜。